我们接着行政规则哈，继续往下走哈。好，回去再翻呢，回去再翻呢，穷鹤行政法。好来，行政规则来第一个哈，一样一，什么叫行政规则？行政规则在行政程序法159条第一项。来，打开行政程序法159第一项，我们来看行政规则它长什么样子。好，这边国家考试有一个很喜欢考的东西哈，来，行政规则。159，好159发条，好开始。本法所称行政规则，系指上一机关对什么？对下一机关或长官对属官，依其权限或职权，为规范内部秩序及运作，所谓非直接对外发生法规范效力的一般抽象规定。这种规定，我们就是它叫做行政规则，把那个权限职权画起来，好，这是定件依据。然后规范对象呢，下一机关或属官。规范事项呢，画起来，内部秩序运作，这叫行政规则。好，接下来第二个类型，行政规则在类型上面，好，类型上面可以分成组织作业，和解释裁量，可以分成组织作业性和解释裁量性的行政规则。好，组织性、作业性、解释性和裁量性的行政规则，好，裁量性规则。好，来，那我们用区别标准和区别示意来帮你稍微做一下整理。同样是行政规则，组织作业性的和解释裁量性的差在哪里？区别标准、区别示意。好，来，行政规则，我们依规范内容的不同，我们依规范内容不同，可以分成组织作业性的行政规则，还有什么？还有解释裁量性的行政规则。好，可以分成组织作业和解释裁量。好，来，请同学翻到155条，对不起，159条，第二项，第一款，它跟你规定组织作业。第二款跟你规定解释裁量，好，你看一下159条第一项，哦，对比第二项的第一款，好，这种组织作业、组织性的行政规则和作业性的行政规则，还有第二款的解释法规的这种解释性行政规则，还有教下级机关如何行使裁量权的这种裁量基准。那我们看一下159条第二项。它有好多琳琅满目的东西，你进一步写上去。好，来，开始哈，来，行政程序法第159条哈，159条第二项，他告诉你，他说啊，行政规则哈，它的种类。好，行政规则它有如下哈，如下什么？如下几个种类哈，有行政规则包括下列各种规定：第一个，关于机关内部的组织、事务分配、业务处理方式、人事管理等一般规定。来，把那个内部组织、事务分配、业务处理、人事管理画起来，这就叫做组织作业性的行政规则。二，为协助下级机关或属官统一解释法令、认定事实及行使裁量权而颁定的。解释性规定及裁量基准，来，解释性规定、裁量基准画起来。好，这是组织作业性和解释裁量。好，解释裁量。好，接下来重点是这个区别示意。我们将行政规则分成组织作业、解释裁量，还有区别示意，主要是在它已定定的程序。好，它定定的程序。好，它在定定的程序上面有不一样的地方。好，定的程序，组织作业性的行政规则，在定定程序上面，只需要下达给下一机关或属官就够了。可是，解释裁量性的行政规则，我写个字，它除了要下达给下一机关或属官之外，还要对外发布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它有间接对外效力，所以要发布给。行政主体外部的人民知道，让行政主体外部的人民知道说有这种解释性规定和
采样基准。好，是在160条第二项。好，160条第二项。好，来，请你翻到160条。来看到160。行政程序法第160条第一项，他告诉你，他说，行政规则应画起来下达，下达给什么？下达给下一级官或什么或属官。第二项，行政机关订定前条第二项第二款的行政规则，应由其所长签署，并登载于政府公报或新闻志。来，把那个签署登载画起来，好，然后圈发布。好，由其所长签署并登载于政府公报或新闻志来对外发布，那个发布圈起来。来，那你把那个条文当中的第二款画起来。好，第二项160条第二项，它不是有前条第二项第二款，对不对？画起来，旁边写解释采样，解释性的行政规则和采样基准，要以登载于政府公报或新闻志的方式对外发布。好，那它的理由是因为它具有间接对外效力。那为什么会具有间接对外效力？等一下再来跟大家做介绍。先来往下走，来谈行政规则的要件。好，行政规则的要件，好了吗？来，一样分成成立要件和合法要件。成立要件一样谈行政行为怎么被定性为行政处分，合法要件一样谈被定性。好，成立要件一样谈行政行为怎么被定性为行政规则，合法要件一样谈行政行为怎么被被定性为行政规则，这个行政行为要怎么样才合法？好，来成立要件的部分，好来谈定性，好定性，来最后一次定性了，来定性。三个要件，来，第一个它的规范对象，行政机关或人民。好，它的规范对象是行政机关或人民。接下来第二个，它的规范效力，它的规范效力具有反复性。好，会反复对不特定人产生规范效力。最重要的是它的订定依据，它不是法律授权，它是行政机关依权限或职权。好，它是行政机关依权限或职权所订定，依权限或职权所订定，可以吗？好，它是由行政机关依组织法上的权限或作用法上的职权所订定。权限这两个字，好，在德国法上称是组织法的权限，也就是说，你有这个任务，你有事情的管辖，你就可以订定行政规则。啊，职权是作用法的概念，作用法上你有职权，为了行使职权，你就可以订定行政规则。组织法上我们称它叫做权限，我对比这字写比较丑。组织法上叫权限，作用法上叫职权。行政行为只要符合这三个要件，就可以被定性为行政规则。好了吗？好，那这是我们合法要件，好吗？成立要件。好，接下来合法要件，合法要件谈的是行政行为要怎么样才合法。好，行政行为要怎么样它才合法？好，行政规则怎么样才合法？来，合法要件，来，我们合法要件我们谈什么？不是，两个面向的合法要件，对，刑事合法性和。是合法性，行政合法性谈三个，哪三个？管辖、程序还有方式，背起来呀、啊！如果大的壳背不起来，壳的里面内容就更难掌握啊。管辖、程序、方式，啊，是合法性谈什么？内容有没有符合？